还有我们的蔡适应蔡委员、张浩和张议员。获得民进党提名参选基隆市的蔡适应，一个早上接连出席两场捐赠仪式，用行动力挺医护人员，并关心弱势民众。那在这一次获得征召之后，今天我特别早上就参加了两个重要的活动，就是关怀医护人员以及关怀身心障碍团体的这样的两个活动。这个是我们之前就规划好了，我们用这两件活动当成我今天开始的参与，告诉所有的基隆市民，适应是站在最第一线，适应是站在最基层，适应永远把基层的基隆市民的想的需要放在我的心上。基隆市民第一线的需要就是适应的需要，基层的基隆市民的需要就是适应的需要。另外，我们一同在这个疫情的过程当中打赢这一场战争，也是目前最重要的事情。那这个就是适应今天第一场的跟第二场的参加活动所要表达出来最重要的意义跟含义在这里。针对时代力量市长参选人陈维仲，批评他只是现任市长接棒者，只求好接好棒子，并没有任何开创性的方向。对此，蔡适应亲自回应：“我们来接棒右昌市长是最佳的不二人选，接棒右昌市长不会有所谓重新来过的问题，不会有所谓的重新规划的问题。我们节省了重新来过的时间，节省了重新规划的时间，因为基隆人不能等，我们基隆市要继续大步的往前迈进。”尤其在城市博览会这段期间里面，展现出城市的一个改变，我想这也是基隆人要的一个事情。看到这么多的基隆市民，还有外地的好朋友来到基隆，给予我们基隆市发展的肯定，代表着过去这几年来，右昌市长加上适应我们推动的目标，这个方向是正确的。第一个再跟各位报告的。那昨天适应很高兴，获得民进党中执会的推荐参选，下一届的基隆市市长是第19届的市长。那对我来讲，这是个责任，那也是个荣誉。更重要的是，我们有一个对基隆、热爱基隆这块城市的心。适应长期以来在基隆生根服务，目前所有的参与者，没有人像适应一样，没有离开过基隆。蔡适应表示，有信心接棒李友昌市长政策，并延续规划中的建设。自己20几年从助理开始选上立委，都没有离开过基隆，永远会跟基隆市民站在一起。记者黄少明基隆报道。